欢迎回到新闻现场。苗栗县铜锣乡又到了杭菊盛开的季节，农会指出今年的种植面积大约是40公顷，花田集中在铜锣科学园区的周边，随处可以见到一大片的花海，非常美丽。预计花期只有3周，想要欣赏花海的民众们可得要把握机会了。透过空拍镜头从空中鸟瞰，一片又一片的花海映入眼帘，一旁还有台铁列车经过，更是许多火车迷想要取景的角度。位于苗栗县铜锣乡的杭菊又到了盛开季节，尽管今年受到气候影响，之前经常下雨，湿度较高，导致杭菊枯死，但铜锣乡农会还是透过人工管理方式展现最美的杭菊花海。中间的塑胶布哈都已经全部割开来，好，然后好，那个对于湿度的部分哈，让它散发快一点。铜锣乡农会表示，目前种植杭菊面积大约40公顷，受梅雨影响大约损失了40%，不过还是有农民成功栽种金黄色的黄菊，是食用菊花中最大的花朵，有游客已经等不及前往赏花，直呼真是令人惊艳。赏花，然后你可以很悠闲的在这边度过一个轻松的下午，了解，觉得这边很棒。为了防疫考量，农会也规划出6条不同的赏花路线，分散车流和人流。预计花期从现在开始将为期3个礼拜。想要欣赏一年一次的杭菊花海，可得把握机会喽！记者张欣杰苗栗报道。